大家好，我是小厨娘池轩。今天呢，我要教大家做一道非常简单的美食，那就是椰奶猴头菇。好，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材料。我们的材料有红辣椒，红辣椒呢，我们用2条；麻枫叶，麻枫叶用5、6片；还有咖喱叶。咖喱叶呢，我们大概我们用2条，然后接着姜花少许，椰奶半包，还有猴头菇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先来稍微炸一下这个猴头菇。那么呢，我们在等油热的时候，我们再来切姜花。姜花适量就可以了，我们只是要它的那个香味，还有给它那个颜色做点缀。好，姜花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么呢，接下来我们来切红辣椒，去头去尾。好，现在油热了，我们来下入猴头菇，把它稍微煎至金黄。好，现在已经金黄了，我们可以起锅，装盘备用。那么现在再次开火，放入辣椒叶和这个麻枫叶和这个姜花和红辣椒，爆炒出味。接着放入我们的调味，1汤匙半的这个沙茶酱，放入少许的水，接着放入半包的椰奶，给它更浓稠。那么最后放入盐调味，盐少许就可以了，因为这沙茶酱本身就有味道。翻炒一下，最后放入猴头菇，
然后翻炒入味。好，大概炒成这样就可以出锅了。那么这样呢，5分钟就可以做出一道简单又充满椰香味的色香味俱全的料理。好，那么谢谢大家，感恩大家，祝福大家。